啊，是金光明镜，镜中之王，诸佛护念啊啊！此经能照诸天宫啊，能让众生欢喜啊。所以说啊，若在大众宣说之时，我等四王及其眷属闻此甘露无上法味，增益身心。啊，具诸威德啊！你一见念《金光明经》啊，四天王的天的光，哎，他会发现自己，哎，我的身体的光怎么亮呢？啊，原来你在念《金光明经》，你看你跟四大天王有关系啊啊！这是所说的，这是第一受益啊。第二个就是说的啊，护持国王啊，国王啊，若国家有衰弱贼怨，侵境饥饿。看看啊，饥疫种种艰难，若有比丘受持此经啊，受持此经，那呢啊，四天王就会急往彼所国邑眷训见啊，如是令百种种百千衰耗之时悉皆消除啊。这《金光明经》念了之后，然后四大天王马上就来了啊，就会到你这个地方啊。来帮助啊，国家和国王消除啊灾难啊，消除灾难啊。那若有人王能供养此金光明经的功德啊，若有四部能受持读诵金光明经的啊，比丘尼啊，优婆塞优婆夷啊，就是啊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啊，就是能诵此经啊，那马上呢啊，四天王天就会来到。啊，你供养的这个国家、城市、镇、村、村落啊，他就会四天王天来了啊，就可以消除我们的这个罪业了。而且他是常当隐形，随处妙点留步啊，就说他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是看不到的啊。比如说啊，你在佛堂里供上啊《金光明经》啊，《金光明经》，那么。就四天王天呐的护法护持，当然呢，他是隐身护持啊，不是我们能够看到的啊。这里呢还提到一处啊，他这里啊，不，你说你要供这个经啊，供这个经典，供这个经典，那怎么来供四天王天呢？啊，是诸人王说法之处，我当为我等，这个我是指四大天王啊和以及他的眷属，为我等烧香。种种供香，供养是经，其香妙器，一念清，即至我等诸天宫，其香变成香盖啊，其香微妙金色，耀照我宫殿梵宫，大遍天神，功德天神，监牢地神，散指鬼神，最大将军啊，最大将军。啊，这是什么呢？因为这28部的神与鬼啊，那所有的以及这个500这个这个龙王等啊，他们都是啊，都是四大天王的这个眷属啊，四大天王的眷属啊，因此啊，那么我们在啊用香来供养这个经典的时候，那这些香因为供养经典的这种功德。啊，它就会变成香盖啊，所以说汉传佛教的时候念经之前念香云盖菩萨摩诃萨是吧？啊，从哪里来的？就是从这里来的啊，就是从这里来的啊。那这个香啊，因为比如说我们边念香，边念嗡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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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用嗡啦加持香的时候啊，或者用准提咒加持香的时候啊，或者高老师给你们，比如说给你们加持香的时候，你们烧香，高老师帮助你烧，通过我的持咒功德，那这个持咒的功德或者是供经的功德啊，那谁会真实受用到呢？哦，我们知道啊，四大天王以及他的28部大将啊，就会受用到我们供香这个功德啊，变成香云盖啊。什么叫香云盖？我还给大家专门找了个照片啊。就变成香云盖了哈，这云子特别像香云盖。哎，你烧香在天宫中啊，它就会变成这香云盖了啊，香云盖了。啊，好，这里啊，你看我们常常能看着这个佛像啊，这个是释迦牟尼佛和四大天王啊，
阿修罗、紧那罗，一个奏乐的，一个跳舞的，是不是啊？这四大天王啊，我们看四大天王的眷属啊，然后我们看那种云盖啊，各种云盖啊，这就是我们烧香啊形成的这个云盖啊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意思。四大天王专门嘱咐了啊，要供香，供香呢，让四大天王啊，他的眷属啊都能够受益啊，都能够受益啊。那么这个。至于宫殿，个个得闻寺庙香气，即见香盖光明普照，是香盖光明照耀一切诸天宫啊，诸天宫啊，宫殿虚空种种香气云盖，七盖金光一照宫殿啊，那么就是啊，这样的形成一个香云盖啊，散布的天王殿的这个宫殿了啊，就像我们给这个看似我们是。给佛供香啊，给这个经典供香啊，或者我们修法供香，其实因为咒力的功德呀，天界呀，都因为你的供香啊，到处都是发着光明的香云盖啊，香云盖。